这一节的全球现场，我们要来关注解放军机现在破纪录扰台哦，五角大厦也传出了发言谴责，我们就把时间交给欣怡姐喽。好，到了解放军昨天一共派出28架次军机侵扰台湾，创下最大规模破纪录。路透现在报道，美国五角大厦发言谴责大陆在台湾附近逐渐加强的军事行动，不但破坏稳定，更增加了误判的危险性。美国一名资深官员则强调，会持续加深和台湾之间的非官方安全合作关系，确保台湾自我防卫能力。路透在报道当中提到，大陆官方还没有做出任何回应，但是这个举动恰好在 G7 峰会公报关切台海稳定后不久，而大陆外交部更是再度官话回批，干涉中国内政，损害中国主权。美国之音今天也是直接回应 G7 和北约声明，说中共出动28架军机犯台规模空前为标题报道，直指共机大规模侵扰台湾，就是北京对 G7 还有北约公报提到台海表达不满。美国国务院亚太驻青提名人康达出席国会听证会说，美台关系至关重要，他将会致力履行台湾关系法内的义务，协助台湾自我防卫。康达是在1994年进入美国外交工作，过去将近3年半的时间担任美国驻越南大使，之前呢是多次派驻大陆还有日本，曾经担任美国驻大陆大使馆公使。今年2月初，康达也曾经拍摄饶舌影片，向越南人民恭贺农历新年，摆脱传统外交官严肃的形象，成功制造了话题。而在前总统奥巴马任内呢，康达也曾经出任过国务院大陆与蒙古事务办公室主任，同时也短暂代理过副亚太驻青职务。2015年的时候呢，他从北京回到美国之后呢，则是出任白宫国安会亚太事务资深主任。3月26号获得总统拜登提名出任国务院亚太驻青。按照惯例，他出席了参议院外交委员会召开的提名听证会，就议员关切的议题阐述他的想法还有立场。一开场，康达就在证词当中承诺，如果提名获得参议院同意的话，他将会进一步发展和民主伙伴台湾的强健关系。面对美国最大地缘政治考验的北京，他也会致力让美国在双方战略竞争当中获胜，也会就新疆种族灭绝还有香港自治以还有自由遭到践踏这些事情向大陆当局就责。那因为大陆对台军事恫吓频频，参议院外交委员会的两党领袖呢也陆续发言关切台海情势，让台湾议题呢也成为这场听证会的焦点之一。参议院外委会接下来就会就康达提名案进行表决，通过之后再送交参议院全院来审理，获得过半的参议院支持就算过关。而欧盟美国领袖峰会发布公报，叫做迈向新跨大西洋伙伴关系，延续了 G7 的立场，几乎是一模一样，其中提到大陆3次，而且同样强调维护台海和平稳定的重要性，鼓励以和平方式解决两岸议题。同时呢，这份公报也同样强调继续关注新疆以及西藏发生的侵犯人权行为，香港遭受侵害的自治和民主，以及其他经济胁迫、虚假宣传活动，还有区域安全的问题。在区域安全方面呢，公报特别指出，严重关切东海以及南海局势，坚决反对任何单方面改变现状、加剧紧张局势的企图，同时也重申尊重国际法重要性，包括各国这个主权权利以及管辖权以及航行和飞越自由。公报强调将会合作改革世卫组织，呼吁世卫下一个阶段疫情起源调查必须透明，以科学为基础，而且由专家来主导，不受干扰。英国阿斯特捷利康药厂除了疫苗之外呢，正在对自家研发的抗疫情药物做试验，但是呢，现在透露试验的时候他们遇到阻碍了。声明当中指出呢，有2种抗体组成的药物不能达成主要的目标，也就是治疗接触患者后染疫的人出现的新冠症状。而这款抗疫药物说现在正在进行最终3阶段的临床试验，评估安全性和效力。结果在实验过程中呢，发现抗疫药物呢只能降低33%出现症状的风险，不具统计的显著性。但是 AZ 说他们还会
持续进行试验。马来西亚政府表示，现在有条件核准紧急使用美国娇生以及大陆康希诺生物公司研制的单剂疫苗。马来西亚卫生部声明指出，将由世卫主导的疫苗全球取得机制 COVAX 取得娇生疫苗，但是卫生部并没有说明渴望从 COVAX 获得多少的剂量。马来西亚先前就说过，已经确定他们可以获得350万剂康希诺大陆公司的疫苗，可是这些疫苗呢，也都还没有交货。另外呢，马来西亚也说，虽然高风险族群还是当地优先施打的对象，但是卫生部也已经核准了12岁以上的年龄层可以施打美国辉瑞跟 BNT 的疫苗。那马来西亚呢，现在也确定是可以取得包括 AZ 还有大陆科兴疫苗，总共7950万剂的疫苗，这个数量比马来西亚总人口还要多出将近125%。